几十年下来呢，我都给自己一个很大的自由，走这条路。这个很大的自由呢，并不是标新立异，对我来讲啊，而是绝地求生，是一种困兽之斗。王先生是很特别的人，平常非常的严肃。那么他最好的朋友呢，就是这个传真机，他电话都不接的。他这个人有一种灵光，有一种文学艺术的灵光在里面，他有他自己的视觉。